好的，除了经济压力之外，还有什么样的压力呢？哦，接下来这个压力哦，大家一定都会有了啊。这个感情压力 ，My God， 感情压力，你们讲得过大飞吗？公司的大飞讲得过我吗？对，差不多差不多。我觉得感情压力这一段，我们妈妈们都很有话说，一定有啦。对，就像我们小孩子是两边家族，就是期盼好久的小婴儿，然后就是每个人一人一句的养育方法，就会让我觉得哦，压力好大哦。对，那些都是让我觉得变成窒息的爱，可能无心的一句说，哎，你喂母奶奶够不够啊？我都会觉得这句话真的是禁忌。对，或者说，哎，奶量怎么这么少啊？奶量怎样？什么跟大小没有关系，跟那个喂是有吃饱。妈妈在喂奶的时候压力有多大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可能喝个奶茶，长辈也说你喝奶茶不一样，那小孩子人家喝到奶茶怎么办？对，像我女性朋友，我跟她去吃饭，她说等一下不行，因为她真的太胀了，我直接看她真的是喷射，喷射出来。她说她有时候真的胃真的是已经太暴躁了。他直接喷射的时候，他说他儿子会那有点呛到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，他多到拿来做肥皂。哎，但是奶量很多很好哎，可是重点是他出去外面会很尴尬，因为如果溢乳的话，就是他们可能在路边，像美国可能比较就是开放一点，就小孩在哭了，直接喂母乳，因为你找不到孕是直接喂，又被踏伐说你这样子在公共场合这样怎么样的，又要被踏伐，很有爱的一个画面。他说啊，你这样你要。可是很多人就会开始说，哎，你这样太色情了。就是很多未成年的孩子还是有其他人的眼光，你这样子真的有啊？有人这样被骂？你以后你这样看到妈妈这样子，你会带有色？哎，你这样笑我就没有。没有，我刚刚的画面是比较想到那个李彦京讲说喷射然后被呛到的样子。你还停在那一趴？我还停在那一趴，我一直在想画面，我小时候是不是也这样？哎，有时候奶多到真的会。变拿铁，我那一阵子我老公都点黑咖。拿铁，就是我奶多到可以。他就是直接挤在哈校园的咖啡里面。咖啡里面，黑咖可以变拿铁。是，哇塞，你以后也会碰到了。应该很甜吧？我会觉得很好喝啊，怎么样？而且我跟你讲，妈妈有时候胀奶胀到婴儿刚吃饱，就会叫老公来吸。啊？真的啦，因为如果你没有及时把它给处理掉，它变石头奶耶。对，而且会发炎。很痛，你很难想象，小孩子穿有好，你是黑心的。不是我的画面可能跟大家想的不太一样，我就不说了。我的话是在怀孕，因为就是在怀孕的过程当中，其实是很需要被关注的。对。啊，结果我前夫呢，他又早出晚归，早上五点多出门，凌晨三四点才回家，等于我根本没有见到他，我就一个人都待在家，就因为这样子压力累积，身材又变形。然后就觉得好走不出去哦，那一阵子就是一直揍自己的肚子，很想要让这个小孩子，哎呦，那时候是压力，有一点产前忧郁症，哦哟，当然呢，可是是真的，我现在很好，我真的觉得离婚后是海阔天空，但怀孕真的是，是跟我们讲，说我自己的故事，我那天看到人家讲了一个，我觉得很有道理，他说人一定，女人一辈子一定要结一次婚，才能知道男人，才会知道一个人有多幸福，才知道一个人有多开心。结婚就知道说，是不是？不是说才知道下一个要找谁，不是，没有才知道一个人有多开心。对，那接下来会有什么样的状况呢？就是哎，大家刚才有的产前、产后的忧郁，是的。哦，凉粉。我因为我第一胎就生双胞胎，所以那时候住月子中心的时候是还好，因为有护理师那些帮忙喂奶。但是出月子中心之后就很恐怖，然后我经历过一天就是24小时都没有睡，因为就是喂两个嘛，然后就是那时候他们也不太习惯去喝母奶，就直接亲喂不行，所以要平喂。喂完两个之后，哎，但是我又胀奶，然后我又要挤奶，挤完奶然后去洗东西，差不多就可以休息一下了。这样，哎，结果休息一个小时。之后又来了，这样就是又再重复，因为他4个小时就要喝一次。对，还好他们两个喝的时间是一样的，就是对，但是那时候他们没有完全的同步，就是有一个可以喝得很快，但一个就是慢慢来这样，所以就根本就没有办法休息。那时候真的觉得还蛮心情很差，就是很想睡，然后又没有办法睡觉。我觉得双胞胎是一件很容易让人爆炸的事。我有一个朋友，他也是生双胞胎，但他的两个作息是不一样的。处理完这一个之后，他等于没办法休息。就是妈妈。其实有一部电影，就是讲一个妈妈，然后莎莉啊，那个莎莉赛龙演的。后来他就
新生就是分裂，分裂出另外一个人出来，他就后来变成马医师的病患了。